新冠肺炎疫情疑似或者是确诊的患者都必须要安排住进负压式的隔离病房来接受治疗，而勤益科大冷冻空调与能源系最近就以产学合作的方式替各大医院来进行负压病房检视，透过排气大于进气的设计，让夹杂病毒飞沫的空气排出，确保医护人员的安全，避免发生感染源外泄的危机。老师利用线上进行排烟测试，烟雾流向模拟气流的方向，向大家说明负压病房的原理。透过排气大于进气的设计，让夹杂病毒飞沫的空气排出。勤益科大最近就以产学合作的方式，替各大医院进行负压病房的检视。我们冷冻空调除了提供一般的温湿度的一个调节、舒适的空调以外，在污染物的控制方面也是非常重要的。那平常我们在教导学生方面呢，我们就给予这样的一个观念跟技术。那其实在我们微勤科大学冷冻空调与能源系在教学设备方面呢，我们也提供了这样的一个有关正压跟负压的一个污染物的一个控制的这样一个教学跟技术。在这一次疫情的时候，最重要是负压隔离病房。负压隔离病房就是我们冷冻的技术之一。那勤益科技大学培养出非常多的冷冻专业人才，那我们学校有非常好的设备啊，那大概从 SARS 17年前的 SARS 开始，我们学校冷冻空调系，尤其吴友烈啊主任，就已经在全国哈做那个负压隔离病房的检测，确保哈这个负压隔离病房的有效性，防止病毒外泄。勤益科大表示，强压病房是独立空间，在病床上设计一道抽风口，透过排气的设计，让空气能够持续往抽风口排出，并透过风管送到高效率滤网和紫外线杀菌灯消毒后再排出空气。气流永远是从高压往低压流，那我们营造一个负压，就是说我们避免了这个带有病菌可能性的这样的空气呢逸散到周遭的环境，而造成院内的感染。那所以说我们营造一个病房，形成一个负压，然后呢这个病菌呢即使病人呢咳嗽或产生一些飞沫，产生这病毒呢也不会去影响到周遭的这个环境，特别是医护人员的这个医院的这个部分。校方表示，勤益科大是中部地区唯一设有冷冻空调与能源系的大学，校方协助医院进行检测，确认气压、气流，确保医护人员的安全，避免发生感染源外泄的危机。而高效率的消毒滤网也会定期来更换，并定时检测压力，确保保持负压空间，空气只会从外面进入里面，不用担心病毒会跑到外面。记者陈庄台中采访报道。